也是相对来讲是比较安稳的、比较自由的一个国家，但是我们至今其实没有任何保护难民的相关的一些国内的法令。我已经一年半没有工作证，没有健保卡，没有居留证，我们什么权利都没有，想发展自己的未来也没办法，想找正常的工作、学习新的行业也都不行。建立庇护机制，建立庇护机制，修正就服法第五十一条，修正就服法第五十一条。前几天，我又被选做一个模特的工作，他们说哦，他们可以提供我工作证，可是我，因为没有居留证，他们没办法，然后就放弃了。我们什么权利都没有，想发展自己的未来也没办法，想找正常的工作、学习新的行业也都不行。台湾人都说这个战争都支持乌克兰，甚至在西门町升乌克兰的国旗，但这些都看起来很虚伪，因为我是乌克兰，国民跟政府邀请庇护，却他们无所谓，等了两个月后，官方的回答是他们不管。没办法改变我的法律地位，我想要过得正常的、稳定的、有未来的生活，发展自己的能力，以后上大学、交女朋友，终于开始见识我的未来，追求儿时的梦想。谢谢。包含了外交部及台湾的各个部会都为了要展示支持外客人乌克兰的决心，其实包含了就是协调各种捐款或者是捐赠物资，但对已经在境内的乌克兰的签证跟他们的法律地位，就是一直在的回避，甚至是我们跟移民署跟外交部在协调个案的时候，直接得到回复就是拒绝，就是他们就觉得说当事人可以继续用30天的签证，这已经是政府给予最大的诚意跟优惠了，他们觉得这没有什么不妥，他们觉得一般人在这种危机情况之下，这种方式对他们来说就已经够好了。可是他们有没有想过说，这将近四个月，已经快满四个月的战争，如果没有工作权，如果在台湾没有任何相关的权利，我不晓得当事人在台湾能够过什么样的生活。其实在每年的6月20号或者是前后这个日子，民间团体都会共同举办记者会，目的是为了呼吁台湾的政府可以尽快通过已经拖延，就是已经提出然后拖延了17年的难民法草案。那政府他们一直都是以需要更多的时间去研拟，或者需要取得全民的共识为由来不断的拖延，但其实我们也看到了，政府也意识到说台湾没有办法跟国际正在发生的一些事件做脱轨，例如说最近期的阿富汗跟今年乌克兰战争所导致的难民危机，例如说就这一次最近的乌克兰战争来讲的话，政府尤其是外交部呢，他们有开放给在台有亲属的境外乌克兰人得以申请停留入境特别许可，而移民署也有提出对已经在境内的乌克兰人可以不限次数的申请暂缓出境的签证。可是这些临时性的做法随着时间一久，我们都看到许许多多的问题开始浮现。那我讲说时间一久，其实不是一两年，甚至是一两个月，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些原本好像是受惠于这些临时签证的人开始遇到一些问题。那因此我们开这场会的目的其实是希望可以呼吁说，在难民法还没有通过之前，政府可以透过修改既有的法规，包含了我们前面有提到的修正就业服务法或者是居留办法等等，建立一套比较完整，然后可以让这些已经在境内的寻求庇护者比较安心在台生活的方式。其实台湾政府虽然有很多支援乌克兰的相关政策，但是在欠缺站在难民的角度通盘规划的考量的情况下，比如说那个移民署的延长签证，这是很好的措施，可是没有通盘的去跨部会协调出，那留下来的难民他相关的工作权、医疗权，甚至就学权，
安置等等的相关的权利，它其实是要通盘的去想的。那也包括整个专案的这个签证呢，其实也要有公开的一些程序，以及如何解决一旦这些在台的寻求庇护者他们的护照过期怎么办？这些其实都是台学会在处理难民议题之后常常遇到的制度性的这个卡关的一个问题。近期我们收到一个个案，其实就是有一位来自新疆的寻求庇护者现在就在台湾，然后从相关的我们获得资料跟证言，其实都显示他本人跟他的家人在中国都有受到相关的强迫劳动以及迫害的事实。但是我们的移民署在我们政府在欠缺庇护机制，以及移民署有意因为这位非法入境的这位新疆人想要把他遣返回中国，甚至移民署已经通知中国政府有这一位个案在台湾，所以我们要警告移民署，就是说如果将他遣返回中国，这绝对会违反不遣返原则，而且一定会受到国际社会大力的挞伐。再来，移民署通知的这个动作，其实已经造成这一位在台湾的这个个案，他的家人已经面临非常严重的受到进一步迫害的风险。所以我们呼吁移民署跟相关部门应该针对这一次这个错误的举动，完全缺乏人权敏感度的这个举动呢，一定要严厉预防的机制，然后不能够再发生，绝对不能够再发生。关于港人庇护机制，其实从蔡英文政府承诺要撑港以来，其实包括相关的审查机制以及交流办，其实这都已经是台湾非常接近难民庇护制度的一个过程发展的过程当中。可是近来因为一些不明确的原因，整个这一个部分民意的反弹，导致原本政府愿意进一步去开放港人居留的政策，再次受到阻碍，连带让本来台全会跟金明里很多团体呼吁的，让这个已经存在的这个港澳条例十八条下的身份代码 HF177 的港人庇护者合法居留的身份更难以推进。那最后其实面对在台湾的各种原因寻求庇护的难民包括在港人议题，我们面临到很多因为国家安全的风险而造成的很多阻碍，但我们必须要跟大家说，其实许多因为国安理由反对难民法跟庇护机制的声明，其实呢，难民庇护机制跟国安绝对不是非黑即白、二选一的对立。相反的，在欠缺难民庇护制度的情况下，其实台湾现在本来就有国安问题要去面对，反而我们将这个难民庇护机制好好的建立起来，台湾政府反而会多了一道可控的这个程序跟关卡，好好的在难民议题这里进行跨机关的协调，以及在国安问题上进行把关。所以难民议题跟国安议题是相容跟互补的关系，它不是对立的关系。最后我们要再强调，台湾过去的白色恐怖跟威权历史，有许多流亡海外的这一些民主人权运动人士，就是获得其他国家的政治庇护，才得以难民的身份延续其长期在海外的民主人权运动，最终推动台湾的民主转型，所以我们才能享有当前的自由民主人权的这个环境。那根据今年5月5号公布的国家人权行动计划，就是主管机关就是主要是内政部移民署，应该要在2024年之前提出难民法草案。其实那个时间他们已经一再的修正跟拖延了，他们原本最早是要说要在2022年的10月，也就是原本应该是要在今年的10月就提出，可是他们已经拖延修改一次到2024年。那无论如何，我们都希望政府不要因为选举而拖延或者是跳票。我相信在场的民间团体都会持续监督政府的立法过程，并且愿意从自身的实务经验来协助政府完善各种的庇护措施。